相赞，炉香乍若，法髻蒙熏，华严海会西遥闻，随处吉祥云，诚意方殷，诸佛现全身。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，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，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续，弘一法师作：此观自在菩萨章，依《华严经》普贤横愿品协录，视频有三译，一为晋译，二为唐译，即名入法界品；三为唐真元译，即是金本。据云入不思议解脱境界普贤横愿品，今取善财童子参《观自在菩萨章》，别为一卷。既与《法华经》普门品并以流通焉。是章之前为毗色底罗居士章，居士即为善财童子广说三昧境界已，复千己推胜，其次乃劝教去入指示后文，即是本章大文第一。开经偈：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大方广佛华严经，入不思议解脱境界，普贤横愿品，善财童子参观自在菩萨章。唐，即宾国三藏沙门般若译。善男子，于此南方有山，名补达洛迦，彼有菩萨，名观自在。汝亦彼问菩萨云何学菩萨行，修菩萨道？尔时，居士因此指示，即说偈言：海上有山众宝城，贤圣所居极清净，泉流盈带为岩室，花林果树满其中，最胜勇猛利众生，观自在尊于此住。汝应往问佛功德，彼当为汝广宣说。十，善财童子礼居士足，绕无数匝，殷勤瞻仰，辞退而去。尔时，善财童子蒙居士教，随顺思维，依心正念，入彼菩萨，深信解藏，得彼菩萨能随念力，一彼诸佛出现次第，见彼诸佛成等正觉，持彼诸佛所有名号，观彼诸佛所证法门，知彼诸佛具足庄严，信彼诸佛所转法轮，思彼诸佛智光照耀，念彼诸佛平等三昧，解彼诸佛自性清净，修彼诸佛无分别法，弃彼诸佛甚深法印，作彼诸佛不思议业，见次前行，至于彼山，处处求觅此大菩萨，见其西面岩谷之中，泉流盈映
树林蓊郁，香草柔软，又悬布地，种种名花周遍严饰，观自在菩萨于清净金刚宝叶石上，皆家夫座，无量菩萨皆作宝石恭敬围绕，而为宣说智慧光明大慈悲法，令其摄受一切众生。善财见以欢喜踊跃，于善知识爱要尊重，合掌恭敬，目视不顺，作如是念：善知识者即是如来，善知识者一切法云，善知识者诸功德藏，善知识者难可直喻，善知识者实力宝音，善知识者无尽智聚，善知识者福德根芽，善知识者一切智门，善知识者智海导师，善知识者即一切智助道之具。作是念以即便往诣大菩萨所。尔时观自在菩萨遥见善财，告言：善哉，善来童子，汝发大圣意，普摄众生，其正直心专求佛法，大悲深重救护一切，诸不思议最胜之恒，普能整拔生死轮回，超过世间无有等比，普贤妙恒相续现前，大愿身心圆满清净，勤求佛法悉能领受，积极善根恒无厌足，顺善知识不违其教，从文殊师利功德智慧大海所生，其心成熟得佛威力，以获广大三昧光明，专意希求甚深妙法，常见诸佛生大欢喜，智慧清净犹如虚空，既自明了，复为他说，安住如来智慧光明，受持修行一切佛法，福智宝藏自然而至，一切智道速得现前，普观众生心无懈倦，大悲坚固犹若金刚。尔时善财童子诣菩萨所，礼菩萨足，绕无数匝，合掌而住，白言：圣者，我已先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而未知菩萨云何学菩萨行，云何修菩萨道。我闻圣者善能教诲，愿为我说。尔时观自在菩萨摩诃萨放阎浮檀金妙色光明，其无量色宝焰网云，即龙自在妙庄严云，以照善财。即书右手摩善财顶，告善财言：善哉善哉，善男子，汝已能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善男子，我已成就菩萨大悲素基横谢脱门。善男子，我以此菩萨大悲横门平等教化一切众生，摄受调伏相续不断。善男子，我恒住此大悲横门，常在一切诸如来所普现一切诸众生前，随所应化而为利益，或以布施摄取众生，或以爱语摄取众生，
或以力行摄取众生，或以同事摄取众生，或现种种微妙色身摄取众生，或现种种不思议色净光明网摄取众生，或以音声善巧言辞，或以威仪圣妙方便，或为说法，或现神变，令其开悟而得成熟，或为化现种种色相、种种足性、种种牲畜同类之形，与其共居而成熟之。善男子，我修习此大悲横门，愿常救护一切众生，令离诸怖。所谓愿一切众生离险道怖，离热恼怖，离迷惑怖，离戏缚怖，离杀害怖，离王冠怖，离贫穷怖，离不活怖，离恶名怖，离于死怖，离诸病怖，离黑暗怖，离迁移怖，离爱别怖，离怨恚怖，离逼迫身怖，离逼迫心怖，离忧悲愁叹怖，离所求不得怖，离大众威德怖，离流转恶趣怖。复作誓愿，愿诸众生若念于我，若称我名，若见我身，皆得免离一切恐怖，灭除障难，正念现前。善男子，我以如是种种方便，令诸众生离诸怖畏，住于正念。复教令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至不退转。尔时，观自在菩萨摩诃萨欲重明此解脱门意，为善财童子耳说偈言：善来调伏身心者，其手赞我而右旋，我常居此宝山中，住大慈悲恒自在，我此所住金刚窟，庄严妙色众摩尼，常以勇猛自在心坐此宝石莲花座，天龙及以修罗众、紧那罗王、罗刹等，如是眷属恒围绕，我为演说大悲门。汝能发起无等心，唯见我故而来此，爱要至求功德海，离我双足功德身。欲与我法学修行，愿得普贤真妙横。我是勇猛观自在，起身清净大慈悲，普放云网妙光明，广博如空即清净。我垂无垢雍元壁，百福妙相具庄严，摩汝深信善财顶，唯汝演说菩提法。佛子应知我所得，一向一位解脱门，名为诸佛大悲云秘密智慧庄严藏。我为精勤常救护，起诸弘誓摄众生，怜悯一切如己身，常以普门随顺转。我于无数众苦厄，常能救护诸群生。心念礼敬若称名，一切应时皆解脱，或遭牢狱所禁系，丑亵丘职欲怨家。若能至心称我名，一切诸苦皆消灭。或犯行名将就路，利剑毒剑害其身。称名应念得加持，
公师锋刃无伤害，或有两镜一王冠，赠送一切诸财宝，彼能至诚称念我，或于圣礼具铭文，或于内外诸亲属及诸朋友共为愿，若能至诚称我名，一切愿家不能害。或在深林险难处，怨贼猛兽欲伤残，若能至心称我名，恶心自息无能害。或有怨家怀愤毒，推落险峻大高山，若能至心称我名，安处虚空无损坏。或有怨家怀愤毒，推落深流及火坑，若能至心称我名，一切水火无能害。若有众生遭恶难，种种苦惧逼其身，若能至心称我名，一切解脱无忧怖。或为他人所欺谤，常思过失以相仇，若能至心称我名，如是愿贤自修系。或遭鬼魅诸毒害，身心狂乱无所知，若能至心称我名，彼皆消灭无诸患。或被毒龙诸鬼众，一切恐怖夺其心，若能至诚称我名，乃至梦中皆不见。若有诸根所残缺，愿得端严向好身，若能至诚称我名，一切所愿皆圆满。若有愿于父母所，承顺颜色至无为，欢荣富乐保安宁，珍宝福藏恒无尽，内外宗族常和合，一切愿希不来侵，若能至诚称我名，一切所愿皆圆满。若人愿此命中后，不受三途八难身，恒处人天善趣中，常行清净菩提道，如是之人念我名，一切所愿皆圆满。有愿舍身生净度，普现一切诸佛前，普于十方佛刹中，常为清净胜萨埵，普见十方一切佛，即闻诸佛说法音，若能至诚称我名，一切所愿皆圆满。或在微恶多忧怖，日夜六时称我名，我时现住彼人前，唯作最胜归依处，彼当生我敬佛刹，与我同修菩萨恒，有我大悲观自在，令其一切皆成就。或清净心心供养，或现宝盖，或烧香，或以妙花散我身，当生我刹为应供，或生浊劫无慈悯，贪嗔恶业之所缠，种种重苦及煎熬，百千系缚恒无断，彼为一切所逼迫，赞叹称扬念我名，有我大悲观自在，令诸祸业皆消灭。或有众生临命中，死相现前诸恶色，见彼种种色相已，令心慌怖无所依，若能至诚称我名，彼诸恶相皆消灭。有我大悲观自在，令生天人善道中，此皆我昔所修行，愿度无量群生众，勇猛精勤无退转，令其所作皆成就。若有如鹰观我身，令其应念衔接境，
或有要闻我说法，令闻妙法量无边，一切世界诸群生心行差别无央数，我以种种方便力，令其闻见皆调伏。我得大悲解脱门，诸佛证我以修学，其余无量功德海，非我智慧所能知。善财汝于十方界，普世一切善知识，专意修行无懈心，听受佛法无厌足。若能闻法无厌足，则能普见一切佛。云何见佛智无厌，犹听妙法无厌足。尔时观自在菩萨说此偈已，告善财言：善男子，我为得此菩萨大悲速疾恒解脱门，如诸菩萨摩诃萨以净普贤一切愿，以助普贤一切恒，常行一切诸善法，常入一切诸三昧，常住一切无边劫，常忆一切无边刹，常观一切诸如来，常闻一切三世法，常悉一切众生恶，常长一切众生善，常觉众生生死流，常入如来正法流。而我云何能知能说彼功德恒？尔时善财童子闻观自在菩萨摩诃萨说此大悲清净偈已，欢喜踊跃，充遍其身，生爱敬心，增信要心，发清净心，从坐而起，偏袒右肩，右膝着地，离菩萨足，长跪合掌于菩萨前，瞻仰一心，以偈赞曰：天人大众阿修罗，给予一切诸菩萨以妙言音共称赞，大圣智慧深如海，能于一切众生中平等大悲同一位，医治同源普救护，种种苦难皆消灭。菩萨最胜神通力，反复大地不为难，又能干结于大海，令大山王咸震动。圣者菩萨大明文，号曰大悲观自在，云何我以微劣智于人圣德能称赞？我闻圣者诸功德无断无尽大悲门，因是发起清净心，生我智慧辩才力。我今处于大众会，以大勇猛而观察，称扬赞叹妙庄严，恭敬至诚无懈倦。如大梵王居梵众，应蔽一切诸梵天，菩萨吉祥妙色身，处于众会无伦匹。菩萨故事铜牛王，妙色容朗如金具。具足广大菩提愿，普利一切诸天人，种种花满以言饰，顶上真金妙宝冠，光明净妙过诸天，威德尊严超世主。圆光壮比流红绕，外相明如净月轮，顶相风起若须弥，端严正坐如初日。腰系金涛色微妙，现书圣相放光明。衣泥鹿皮坐下群，能令见者生欢喜。妙身种种庄严相，众宝所及如山王。腰垂上妙清净衣，
如云普现，无边色，珍珠三道为交落，犹如世主妙言身。横放净光普照明，亦如朗日游空界，身色净妙若金山，又如占卜加花聚，以白璎珞为严饰，如白龙王环绕身。世主手执妙莲花，色如上妙真金具，毗琉璃宝以为经，大慈威力令开发，出过天人之所有，普放光明游日轮。显现如在妙高山，香气普熏于一切，于诸恶鬼不多等，黑蛇醉象及狮子，吃火毒害必慈心，及于种种诸危难，众苦系缚所伤迫，一切恐怖无依护，世主依偎大悲心，平等救彼众生类。妙宝夜食为圣座，五等莲花之所持，百千妙福之所成，众妙莲花所围绕，极妙身光清净色，从真圣意而成就。诸天种种上妙供，贤供赞叹人功德，于尊能发清净意，速离一切忧怖心，眷属快乐共欢愉，一切妙果皆圆满。大海龙王住自宫，集于居处诸龙众，常具妙翅大鸟王，薄搓伤残受诸苦，或有众生入大海，遇风鼓浪如雪山，若遭魔劫欲来吞，恐怖惊惶无所救，或遇罪相而奔逐，种种恶难之所缠，至心意念大悲尊，如是一切无忧怖。大石山王有洞窟，其窟幽深即可畏，有犯王法所其身，种种系缚投于彼，彼诸苦恼众生等，至心意念大悲尊，枷锁卸脱苦消除，一切无忧安稳乐。人以大悲清净手摄取意念诸众生，令于一切恶难中获得无忧安稳乐。我今赞叹人天主，最胜威德大仙王，三毒异障尽消除，福至无涯如大海，调伏众生无懈倦，利要平等无怨亲，愿与菩萨妙金山，一切圣福皆成就，普于十方诸世界，熄灭众生邪见心，速获如来无上身，普愿众生贤正德。尔时有一菩萨名正性无异形，从于东方虚空中来，至此世界沦为山顶，已足暗地，使此世界六种震动变成无数杂宝庄严，赋于其身放大光明，应庇一切示范护世天龙八部日月星殿所有光明，皆如巨墨，其光普照地狱恶鬼畜生阎罗王界，给予一切苦恼众生罪垢消除，身心清净。又于一切诸佛刹度普兴一切诸供养云，普育一切花香璎珞衣服床盖，如是所有诸庄严具，供养于佛，赋以神力
随诸众生心之所要，普于一切诸宫殿中，而现其身，令其见者皆悉欢喜。然后来意观自在菩萨摩诃萨所。时观自在菩萨告善财言：善男子，汝见正性无异行菩萨来此大会道场中否？善财答言：唯然，已见。告言：善男子，如可往问菩萨，云何学菩萨横修菩萨道？而时善财童子于观自在菩萨所得甚深智，入大悲门，以甚深心随顺观察，心无疲厌，一心顶礼观自在菩萨足，绕无数匝，敬承其教，辞退而行。大方广佛华严经，入不思议解脱境界，普贤横愿品。善财童子参观自在菩萨章恭诵敬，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